介绍，然后我们今天查《使徒行传》第26章之后，我会有一些 conclusion，然后我会讲我的见证。如果有时间的话，我会讲我的见证，然后我们可以一起来讨论这样。然后我想有两个问题，我们可以大家有机会可以分享一下，就是我不知道你们在学生时代有没有什么故事是你喜欢讲给别人听的，就是说你现在的时候，你愿意讲一些你学生时代的故事，然后你很愿意讲给别人听，有没有这样子的故事？那另外一个问题是，如果你有机会可以跟一个国家的元首一起共进午餐，你会选择哪一位？你会想问什么问题？啊，这个是我太太设计的。那其实你知道，那个不是一个很有名的那个跟巴菲特一起共进午餐吗？然后你要付好多钱啊，大概不知道多少钱，然后大家要竞标嘛。然后你知道那个跟巴菲特这个吃一次午餐，其实那个午餐可能是他喜欢的牛排，可能就100-200块了。但是你要竞标跟他一起吃午餐，你可以吃多久？你可以吃4个小时，你可以问任何问题。你对于这个加密货币有什么看法？你对股票投资有什么看法？那个竞标达标的人，你可能有我有点忘记，可能有50万，就是你花50万竞标，然后你可以跟他一起吃午餐。我不知道他会不会用他的私人飞机把你载到什么地方去，但是就有一些人跟他吃过午餐，然后他说这个钱花的真值啊。OK，那如果你可以跟任何一位世界上所有的人，包括国家元首，一起共进午餐，你可以问任何问题，你会选择哪一位？你想想看，然后你会想要问什么问题？其实这个问题本身比你要问什么问题，或者你要选择哪一位重要。OK，然后 again，第一个问题其实是跟今天我们要讲的是有关系，就是你在你生命当中有没有什么阶段是你生命中的转捩点？然后这件事情之前你是这个样子，这个事情之后，你对人生对于你以后要走的方向有一个180度的改变是什么？或是你碰到一个什么人，让你有180度的改变？你可以想一想，然后边听边讲。那因为我们这个是第26章，那事实上你如果查过《使徒行传》，你大概知道《使徒行传》从这个刚开始这个教会分裂或者教会分开，然后他们在耶路撒冷之后，在各个不同地方传福音之后，保罗他本来叫扫罗，后来他成为保罗之后，在各个不同地方传福音。之后从23、24以后，保罗被逮捕，你知道，保罗被抓，一直到28章，他其实很多重复的这个东西。OK，所以我们事实上到了很后面了，已经到很后面。然后待会我会讲，所以今天其实是就是说给大家一点时间回想一下、回顾一下你在《使徒行传》，我们在《使徒行传》里面学到了什么。那我很喜欢下面这张图，我用了好几次，是每一个人其实都很忙，每个人都在自己的跑道上，或者是正在为什么事情奔波，是吧？啊，你是不是也是这样？你是不是也是这样？那我也不知道你是年纪是多少，你是30岁、40岁、50岁，有60岁，可能有70岁、80岁，对吧？那你的人生，你如果要形容你是一个怎么样的人生，你还在奔跑吗？或者是你现在的人生，你如何形容它？那今天我要讲的那个内容大概是这样，这个是我太太帮我写的，OK，我是非常喜欢。那这一段圣经是我来念一下，就是《使徒行传》第26章延续了上一章，就是他在另外一个人的面前受审判的最后，这个上一章的最后几节记载了保罗在本卷书中最后一次面对亚基帕王的审判。那之前他已经2次受审判了，那这是第3次。那他在王和巡抚菲都斯这个面前自我陈词，做了生命中最重要的见证，而见证的重点就是复活的主。那保罗告诉这个王，他自始至终都在侍奉神。过去他的侍奉是逼迫主耶稣和他的门徒，但当主向他显现，他经历了复活的主之后，就单单侍奉这位主。那保罗向亚基帕王说：“故此我没有违背那从天上来的意象。”那这个是我们今天要讲的主题啊。那这句话事实上非常有名，是不是？故此我没有违背那从天上来的意象。光是听那个讲道啊，
我就知道好几个很有名的牧师用这段话来讲道，然后我也会待会会提到一点点，就是讲到内容大概是什么，其实跟我们今天讲的是有点像的。那自从主把这个意象赐给他之后，他没有一天不是走在这个意象的路上，他一生顺服这个意象。那这个是保罗的见证。那看见天上的意象，实在是我们一生当中最大的需要。求圣灵帮助我们，蛮有信心，像保罗一样，勇于走在这意象的路上。我们一起来讨论。啊，这是我太太写的。那事实上后面这一段是我写的，本来很长啊。那 OK，我非常喜欢，为什么呢？因为短短的这个几句话，就把很多的 information 就放在里面。我们可以有从 A 到 L 这么多，就是这个在保罗的生命当中，他有非常重要的见证。这个见证光是在这使徒行传就讲了3遍，真的，除了那个事件以外，讲了3遍。而且还有很重要的是，他自始至终，你会发觉这是他一生当中最重要的事情。他所有的侍奉都从这里开始的，你知道。在这个事情发生之后，他经历了这件事情之后，他就本来是要逮捕基督徒的，然后之后他就单单侍奉这位神。所以他到生命最后的时候，或者说这个是第3次受审的时候，他就讲一句对他来讲最重要的话：故此我没有违背那从天上来的意象。我被抓不是因为谁在什么地方看见我在圣殿当中被抓，我被抓是因为我没有违背那从天上来的意象。你们抓我的原因是什么？你们自己知道。但我知道我被抓是因为神告诉我要在外邦人当中传福音，对吧？那自从他见了这个意象之后，他没有一天不是走在这个意象的路上，他一生顺服这个意象。那对我们来讲，我想看见天上的意象，实在是我们一生当中最大的需要。然后求神、求圣灵帮助我们，蛮有信心走在这个意象上面。那我也反省自己，因为其实每次到了一个书卷最后，对不起，我来喝一下水。到一个书卷最后，我们就回顾这个书卷，看我们学到了什么。然后我也看到，你知道保罗如何回顾他一生，你知道保罗在这个时候，他其实不知道他之后被这个带到罗马，然后在这个审判过程当中，然后带到罗马，他其实只有几年的生命了。事实上，那他那个时候回顾他自己，你知道我们一生当中什么时候是应该从什么角度来看我们自己一生呢？是在你刚出生的时候吗？是你小学的时候、中学、大学，还是信主之后？其实对我来讲，最好的时间回顾一生是把你现在的你放在你生命终结的时候，你回过头来看看你一生，你希望你看到什么，对不对？那样才看得准啊，对不对？然后所有的结论其实我们早就知道了嘛。我们一个人只有一辈子，然后你要问自己的问题，其实你看到很多书啊，他讲的都是一样的问题，对不对？不要有遗憾，要花更多的时间跟家人在一起。我希望我赚钱的时间少一点，跟家人时间多一点。哦，我一生很懊悔，因为我花太多的时间在无意义的事情上面，我才知道什么叫浪费生命。我看到一句话，我很喜欢哦，他说最好要种一棵树的时间是在10年前，因为10年以后你才看到这棵树可能是10年的样子，对不对？那你要看到你一生当中想要做的事情都做好的是什么时间？其实是很久以前了，你知道吗？其实是很久以前，但是你要有一个没有遗憾的人生，然后你要站在你人生要终结的时候往回看，我觉得那个是一个很好的角度，你才可以回顾一下你现在要做什么，什么是你哎呀该做没有做的，是不是？那我们可以学到什么？
今天其实没有很多新的内容，因为这个内容我们讲过很多遍。那我想这个问题本身比内容重要，好不好？那我们来，但是我们还是来这个看看这个圣经的章节。那谁来帮我们念啊？要不然我看来帮我念。使徒行传26章12节。那时我领了祭司长的权柄和命令，往大马色去。王啊，我在路上晌午的时候，看见从天发光，比日头还亮，四面照着我，并与我同行的人，我们都扑倒在地。我就听见有声音用希伯来话向我说：扫罗，扫罗，为什么逼迫我？你用脚踢刺是难的。我说：主啊，你是谁？主说：我就是你所逼迫的耶稣。你起来站着，我特意向你显现，要派你做执事，做见证，将你所看见的事和我将要指示你的事证明出来。我也要救你脱离百姓和外邦人的手。我差你到他们那里去，要叫他们的眼睛得开，从黑暗中归向光明，从撒旦权下归向神。又因信我得蒙赦罪，和一切成圣的人同得基业。亚基帕王啊，我故此没有违背那从天上来的意象，先在大马色，后在耶路撒冷和犹太全地以及外邦，劝勉他们应当悔改归向神，行事与悔改的心相称。好，谢谢。那这一卷书26章其实还蛮长的，但是我就选了中间的一段，因为前面其实跟以前讲的差不多，后面他其实是亚基帕王讲了一句话，就是保罗啊，你学问太大，你癫狂了，就是你疯了，你知道？你还想要叫我成为基督徒，你不可能。然后之后保罗在别的书信里他讲了一句话，他说：若我癫狂是为神，若我谨守是为你们。你说我为主发狂，那是真的。他跟疯了一样，你知道吗？他原本要做的事全部放下，就只做这件事情。然后他就是这样子的人。OK，那但是这段话我们其实讲过很多遍了，至少在使徒行传都出现3遍了。那我们到底要学什么呢？我们到底要说什么呢？我们来讲意象，讲三个重点。第一个叫意象，第二个叫我们要顺服天上的意象，然后第三个是保罗告诉你这一生当中他觉得最重要的事情，就是那一天他遇见了他要去逮捕这个基督徒的这个基督。OK，那这个是你回想了我刚才问你的问题，你知道我们一生当中有些事情是，你都讲了好多好多遍，你有没有听过？你碰到那个人，他讲话之前你就知道他讲什么，他又把那件事情又重新再讲一次。哎，为什么？因为那是他一生当中可能是印象最深刻的、最重要的。你有没有这样的事情？你一讲再讲，三讲四讲，都讲不腻，你知道吗？都讲不腻。我们来看一下，好好把这段查好。先讲意象，什么叫意象？意象英文叫 vision，然后指的是一个人在某种特殊的情况之下，通过神的启示或超自然的方式，然后知道关于未来某种重要的这个信息或心灵的体验或视觉的体验，好像是你真的看到了什么，但事实上是你不一定真的是这个实际上看到什么，但是你知道你看到的东西，你有类似的经验吗？你想一想，想一想，那保罗看到好多次，光是在使徒行传里面他就讲了很多次。他保罗的意象指的是他在使徒行传，还有在保罗的书信当中所经历神的启示的经历，其中是包括就这一次他迫害基督徒，在大马士革的路上被耶稣显现，然后喊着他说：扫罗，扫罗，为什么逼迫我？那个时候他问了2个问题，如果你记得，待会会讲。主啊，你是谁？后面在这里没讲，但是他别的另外那个使徒行传最刚开始的发生事情的时候，他讲你要我做什么？OK，
所以保罗那个时候已经过了好久好久，他已经旅行布道3次回来，记得好清楚啊，好清楚。那保罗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异象的经历？有啊，他的马其顿有异象嘛，对不对？马其顿有异象，他看到他要去传福音，然后马其顿他本来向东边去，结果马其顿在西边有一个马其顿人招手，他就去了，所以他就往欧洲传福音。他还有没有别的？还有在哥林多教会，然后这个我们就不讲了。OK，那保罗的意象通常被视为神直接向他启示的信息，帮助他理解神的旨意和指导他的行动。然后这些意象让保罗有能力在各处传扬福音、建立教会，并在信仰上引导其他的基督徒。然后同时你会发觉，其实你知道吗？那个同时还有别人也看到异象。他说我们都扑倒在地，还有别人，你知道？那别人有什么影响？别人起来就走了吧？我不知道，你知道吗？那只有保罗好像回应了神的意象嘛，对不对？那我想我们可以问的一些问题是，比如说这个是什么时间？那他接受呼召之后，或者看到这个意象以后，他有什么变化？然后保罗在那这一次经历如何改变了他的生命？那主向保罗显现的方式是什么？是一个大光啊，是吧？照着保罗，保罗扑倒，然后这个这个光蛮有意思的，他怎么形容？他说比日头还亮，四面照着他，还有他同行的人。然后他说：扫罗，扫罗，你为什么逼迫我？你用脚踢刺是难的，因为没有什么好结果。然后他就说：主啊，你是谁？其实保罗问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你是谁？然后他说：我就是你所逼迫的那个耶稣。OK，谁主动的？是耶稣主动的，对不对？那保罗心里想什么？保罗心里有很多事情啊，他带人去逮捕基督徒嘛，你会发觉他是一个有策略的人，他是一个有行动的人，他是一个很主动的人，而且他是想做就要去做到底的人，对不对？OK，那哥林多教会这个我们就先不讲，我们有机会你回去看看哥林多前书第14章，然后他在那里面讲到很多的这个属灵有关的恩赐啊，包括知识的言语，OK，就是能够听懂别人，就甚至没有看到别人，他就知道人内心的需要，还有一些神机奇迹，还有属灵的经验，哦，种种种种的圣灵的感动。那这个我们就不讲，下次有机会再讲。OK，那你回去看看哥林多前书14章跟哥林多后书的第12章。OK，那他自己也说，他还有一些超自然的经历，包括自己看到所谓3层天的意象。OK，然后保罗形容了一些，那我们没有看到保罗所看到的，但是这些事情在他的传福音的过程当中，对他来讲非常重要，建立他的信心，然后尤其是现在我们要说的这件事情，OK，所以那在圣经当中有没有讲意象呢？其实有很多地方，最有名的当然就是这句话，在箴言里面28章29章第18节：若无意象，民就放肆；为遵守律法的，变为有福。这意思是，若没有神的启示或指引，人们就会放纵；但遵守神的律法和指示的人是有福的。在何西阿书，他说：“我的民因无知识而灭亡。”强调知识的重要性，包括神的律法。然后诗篇里面还有讲说：“你是我脚前的灯，是我路上的光。”种种种种的。OK，那为什么？为什么？我想这个是我的分享。OK，你听听看，为什么其他人都扑倒了，然后保罗也扑倒了，对不对？他事实上是为保罗而发光的嘛。那保罗他那个时候是什么样的人，我们不知道。
但是但是之后保罗是什么样的人，我们知道，对不对？我觉得，保罗，哎，请说，Ada。保罗其实他在去大马士的路上是要捆绑，是要把信徒下在抓那个信徒啊，对对对，他是非常热心的去抓那个信耶稣的人。是这样的，是这样的。那我想到的是，可能有两个问题是保罗问他自己的，那也是我问我自己的。我不知道你们年轻的时候会想什么。我在我年轻的时候，我常会想说，我的价值应该是什么？我为什么问这个问题呢？是因为我很想知道我该做什么才是有价值的，甚至我的价值是什么。那我18岁的时候信主，我发觉在我信主之前跟信主之后真的是不太一样。那对我来讲，那个是一个很重要的转折点。我没有看到大光，我没有人跟我讲话，但是在但是在我还没信主之前，我就会想到这个问题：我的价值是什么？然后我听到一个故事，我非常喜欢，我送给你们，好不好？那是一个这个小孩子，你知道，他在私塾念书哦，就是这个中国古代的时候，私塾念书，他很聪明啊，他就问他的老师啊，说老师，我的价值是什么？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有很多不同的版本啊。然后那个老师就跟他讲说，你的价值就跟这块石头一样，他就叫地上捡一块石头。他说我的价值跟这块石头一样，那这是什么意思？他说这样子好了，你明天把这块石头拿到市场上去卖，如果别人问你要多少钱，你就比2，不要说话。如果他再问你，你就把石头抱回来。他就把那个石头拿到市场上，然后在卖菜的旁边嘛，他就把石头放在那边，也不说话。然后很多人来来去去啊，卖菜啊，然后也不太理他。看到有个石头，就问他说：“哎，那个小朋友，你这个石头要卖吗？”他就点点头。他说：“你要卖多少钱？我给你2文银子，好不好？”就很少嘛。他没讲话。他说：“那你到底要多少？”他就比个二，他就想2两，2两，这个石头到处都是，就稍微大一点，2两就2两吧，我就付你2两，然后我拿来压在我的这个腌菜的上面，就2两。哦，好，我给你2两。然后那个小孩子吓一跳，2两，你在哪里找？你在往山里走一下，你也跑到一样的石头啊。他就抱起来就回去了。他就跟他的那个老师讲：“哎，老师，这块石头2两。”他说：“很好，你回来，你没有卖，你第二天再拿这个石头去古董店，别人问你这块石头多少钱，你就比个二，他再问你就拿回来。”他就去了。后来他去了古董店，把那个石头就放在古董旁边，你知道。然后那个卖古董的人也不理他，其他人东看西看要看古董，就看到他旁边这个是什么东西，而且问他说：“你这个要卖吗？”他就点头。他要多少钱？他就不讲话。他说：“我出2两，你卖吗？”他就不讲话。那你要多少？他就比个二嘛。他20两，20两。好，看你这个石头，因为可能是什么古董吧，说不定你把这个石头拆开，里面有什么玉啊什么的。我好，我出20两。他把钱拿出来，那个小孩子拿着石头就往回跑。他说：“师傅，师傅，有人要花20两买这块石头。”他说：“好，那你明天把这块石头拿到博物馆去，然后你放在那边。如果有人问你，你一样比个二，之后你就抱回来。”他把这个石头拿到那个博物馆里面，那个博物馆里面有很多很多不同的石头，对不对？他把那块石头跟其他石头放在一块，然后别人不知道他在干嘛。
就问他说：“哎，小朋友，你这个石头要卖是吗？”他就不讲话。他说：“我给你200两，好不好？”他一听200两，你这是金子做的吗？200两，他没讲话。然后你要卖多少？他就比个二，2000两。他东看看西看看，这可能是一块了不得的石头，里面是不是有块玉？好，我给你2000两。他吓一跳，赶快抱着石头拿回去给他老师。然后那个老师就说：“你知道人生的价值是什么了吗？”他的故事就没了，你知道吗？我从来没听懂过这个故事。后来我花了好多时间好好想想，我才发觉这个故事他到底要讲什么。他要问的问题是我的价值是什么，你知道吗？它就是一颗石头啊。那他要讲的是我在市场这个石头是2块钱，2两。我在这个哪里啊？那个第二个是什么地方？第二个是什么古董店20两，然后在这个博物馆是2000两，那都是石头啊。那到底要说什么？我想到保罗，你知道吗？我觉得不是你的朋友，而是你把什么当做你的标杆或者你的标准，你就是什么。你的价值其实不是决定于你是什么，你就是一块石头，你知道吗？但是保罗把他的价值放在什么？那个永生神的标准上面，他就是那个了不得的那个有那个了不得的价值。其实，这是我送给大家的。OK，你们想想看有没有道理？另外一个东西是什么？是我就想到另外一个那个故事哦。就我年轻的时候，我会想说，我的目标应该是什么？当我明白我的价值之后，当我明白说我不知道我能做什么，但是神怎么看我，我是知道的。那总要有一个明确的目标，总要做什么吧？总要做什么吧？然后我发觉另外一个事情是，你要有目标，你才能达到目标，你知道吗？哇，这个听起来像废话，对？我告诉你，我后来觉得那真的不是废话。我还真的没见过，好像很多我见过的人，他都有目标的。我问我太太啊，有一次，她那个时候这个我在美国了，然后我问她说，哎，她以前有没有打工过？她说有啊，以前打工过，在那个台湾的英文补习班要教什么？我说英文补习班你认识很多什么 ABC 啊什么的？哦，对啊，好多哦。我说，哎，我就问他，我说我从来不知道他们为什么去台湾去教英文。他说对啊，他问我猜猜看为什么？我说我不知道，他们是不是喜欢台湾啊什么的？他不是，他们去台湾教英文是因为他们不知道要做什么。我说哦哇，他们不知道要做什么。当你不知道要做什么的时候，你可以做什么都能做，对吧？但做什么也不一定有意思，所以边做边看啊，可以啊，可以啊。那我本来要讲另外一个故事，我就先不讲好了，因为那个时间的关系。清楚的目标很重要。你看那个保罗啊，保罗当他有这个意向的时候，你会发觉他越来越清楚那个意向，你知道吗？他就知道说他要做什么，他不要做什么，他那条路就越来越清楚。最后，他可以告诉所有的人说：“我向着标杆直跑，我也要得着耶稣基督，所以得着我的。”从那个意向开始，然后他可以告诉所有的人：我奔跑不是无定向的，我斗拳不是打空气的，我是攻克己身，叫声服我。你知道我在年轻的时候，我很多时候我觉得我奔跑是无定向的，真的，我斗拳就是打空气一样，打了跟没用一样。那我打完以后知道，那不要往这打，要往别的地方打，对吧？奔跑不是无定向的，很了不起，你知道吗？斗拳不是打空气的，很了不起啊！你是不是这样？我那天看到一句话，哇，我好喜欢啊！他说，其实这句话是蛮有名的人讲的，是那个谁啊？哎，他叫什么？查理芒格。
是巴菲特的另外一个合伙人，他这已经去世嘛，很多时候他就有一些他讲过的话啊什么的。他说，你要赚钱，你要在有钱的地方赚钱；你要钓鱼，要钓到鱼，要在有鱼的地方钓鱼。听起来跟废话一样，真的听起来跟废话一样。我跟你讲啊，那还真不是废话，还真不是废话。你要有，你要做得好，你猜猜要去哪里？我跟你讲，现在你不管在世界上所有的地方，你要有成就，你最好去大城市，真的。为什么？因为那是鱼多的地方嘛，对不对？Right？然后所有的外在的表现都是内心世界的反射，只是他做的事情不一样。保罗，你怎么形容他？他是一个真的是积极的人，是一个很清楚的人，只是他做的事情并不是神要他做的，是不是？但他做的所有的行为都是他内心世界的反射，那他不知道啊，但他很努力啊，对不对？这句话我其实很喜欢，这个是莎士比亚说的。他说：播种一个动作会收获一个习惯，播种一个习惯会收获一个个性，播种一个个性会收获一种命运。你有人问过你说，人可以改变命运吗？或者说，哎，我的命运是不是就是这样，就是那样？我希望去做这个，但是好像我没有办法。其实我觉得那个是有两个层面，对不对？一个你真正能够掌握命运的人，或者是真正能够做好事情的人，其实很少是不努力的，很少是不是一步一步，好像这个很扎实的去学好它的。比如说，你说 Mark 当医生，对不对？我们说不知道 10 years every night，right？那我做一个科学家，那真的是一个礼拜60个小时，每天。然后当你这么做的时候，你会有一个习惯，你去做这个事情之后，你就有个个性，你才有那种坚毅，或者是才有那种好像能够攻克己身叫声服我的个性，对不对？之后你就有个命运啊，就像是我们今天要来查圣经嘛，你每次都来，然后说老师，你今天教的不好，你下次给我好好准备。到最后，我希望你怎么样？哇，教的实在是有点烂，我自己来教。OK，你有一个习惯，对不对？然后你就有个个性，那个个性有些时候坏的习惯造成坏的个性，好的习惯那就是攻克己身呢、那就是能够控制自己的情绪、时间，或者是成为一个好像有这个什么自律的人呢、你就有不同的命运啊，是不是？这个要不要讲啊？这个就别讲了啊，不讲，讲太多了。好，第二个是他顺服天上的意象，然后我们就讲后面一段，就是神告诉他说你要站起来，那我特意向你显现，然后你要去什么什么，告诉你是不是？然后我想这些就不太讲了。后面就是他，你可以想一想，就主对保罗的使命是什么？他要做的工有哪些？然后主应许保护保罗，派他到哪里去传福音，那就是哪里撒玛利耶路撒冷犹太全地，直到外邦，对不对？然后保罗在接受主的呼召后，他是否有遵从的行动，他如何回应？然后你也可以问自己，我们也可以问一问，保罗如何在他传道生涯中向犹太人跟外邦人传福音？然后保罗使徒的职责是什么？他的工作如何影响早期基督教的发展？这些我们其实都讲过，我们就不细讲，好不好？那我想我要讲的是，你知道吗？就说保罗这句话其实很有意思，他说：“因此我没有违背。”那他的态度，第一个问的是主你是谁，对不对？然后第二个，如果你在《使徒行传》第10章那个地方，他问的其实是主啊，我当做什么？我当做什么？那你明白主要你做什么的时候，你其实有几个选择，对不对？第一个拒绝嘛，
说哦，no, it's not me，对不对？你可以拒绝他，或者是你可以说，哦，这样好了，这个事情实在是有点难办，你这样好了，我把这些基督徒放了，行吧？你也别让我去，我也不想去，转移问题嘛，对不对？或者是更改意向啊，神明明是要你去外邦人传福音，但是你说你改一改说，我把这些人放了，我不抓他总行吗？那或者是好好想清楚，然后就说好嘛，对不对？然后他马上问主啊，我当做什么？意思是你说什么我就做什么。OK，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我有讲保罗好多次，我非常喜欢他，对不对？啊，这个真的是我们的好的榜样啊。然后你会发觉，那保罗真的是，我看一些传记啊，形容保罗，我们有些传记形容雅各，对不对？雅各怎么形容他跟神摔跤的人？然后比如说这个摩西，哦，这个是这个什么以色列的先知，OK，然后还有谁谁谁，有很多很多不同的这个提摩太或者是谁谁谁。然后你看保罗怎么形容保罗？他的标题是最伟大的基督徒，最伟大的基督徒。你知道他伟大在哪里啊？哇，这有些人实在是你越认识他，越觉得他之特别，真的，他就像是一块玉一样，你越看他，觉得他越精彩，越精彩。你手上摸在手上，你摸它就觉得啊，真的是圆润、光滑，然后这光泽明亮，真精彩。我今天告诉你，我觉得他精彩的地方，保罗真的是一个很深思的人，你知道吗？你用各样不同的角度来看保罗，你会发觉，哦，他真的是符合那个一个好的所谓这个耶稣基督好的仆人的那个要求。他良善、忠心、有见识，真的有见识。他为了做好他的这个使徒的职责，你真的这没点见识还真不行啊！真的，你知道要去哪里，要先跟谁讲，跟不同的人你要怎么讲，然后跟希腊人要说什么，跟罗马人要说什么，跟这个哥林多教会的人要说什么，跟以这个以佛所教会，跟这个哥林多教会，跟这个不同地方的人要说什么，先去哪里，再去哪里，先结交同工，那个同工让同工去做什么，哇，那个见识真的是忠心就不用讲了，然后良善，你真的是，同时他那种顺服，你知道。哦，你看到他，你就觉得怎么会有人这么没有保留，你知道吗？你说他为什么没有保留呢？大家都有保留啊，对不对？那个彼得也是啊，到时候最后他心里还想，我这个网是要丢还是不丢啊？他都把那个网都捡起来了。还有耶稣问他3次：“你爱我比这些更多吗？啊，你爱我比这些网更深吗？啊，对吧？”第三个是哇，他的意向真的非常清楚，清楚的意向真的是非常重要。然后一生当中，不管是什么，这个这个清楚真的是很重要。就像是比如说这个，我该怎么形容？假设这个不要讲医生了，讲我做的事情。哎，我做这个卫星的遥测，这卫星很多哎，遥测还有好几种啊，是往下看、往横的看，还是往上看，还是怎么看？你要看什么？你要在哪里看？你是在那个纬度是多高啊，多低？是极轨卫星还是这个定点卫星？你要做什么？哎，你要想得很清楚哎，真的。所以你走的路应该要越来越清楚，对吧？然后做事情要越来越光明了。哎，难道是越走越不清楚吗？奇怪，啊，那很奇怪。我跟我太太结婚，然后她还在想，她是喜欢我呢，还是不喜欢我呢？越来越搞不清楚。啊，我太太瞪我了，我们就不讲她好了，我们讲点别的。哎，比如说我们查经班好了，我们查经班，哎，我们要 outreach 谁啊？然后他们是什么人？年纪多大？多小？从哪里来的？然后他们想要知道什么？他们不想知道什么？他们几岁？他们该知道什么？他们下一步要知道什么？当然要清楚啊，对吧？你不清楚在讲什么，我们这个乱
乱做吗？那个叫打空气嘛，对不对？那叫奔跑无定向啊。你可以讲得很清楚吗？比如说我去教主日学，为什么要去教主日学？要教什么？为什么要这样教？为什么不那样教？我这样讲了以后有什么效果，或者没有效果？我要是不清楚的话，那我干嘛这样讲呢？对不对？你看保罗非常清楚，非常清楚，到最后他可以告诉别人了，告诉这个王，他非常清楚。哦，那个保罗，我跟你讲，他那个热情啊，真的是，你有没有见过那种没有 passion 的人？就是你做什么都可以，对什么都有兴趣，但是都不长久。你知道，有热情的人真的是，你看到他你就觉得，哇，他真的是怎么那么喜欢这个事情？哇，那简直是，哇，这个好像就是一团火，你知道吗？他就告诉你他最喜欢的事情，你不喜欢的他要让你喜欢，哇，那种热情啊，你有没有见过？然后热情的人很多时候是专注啊，你怎么可能怎么喜欢世界又喜欢教会？怎么有这种事啊？那你到底是喜欢哪里？你要做个决定啊，对不对？你如果是这样的话，你其实哪里都不喜欢，对不对？然后那个保罗，我跟你讲，你做任何事情，你要不是像这样，真的做不好。你非常知道什么是最困难的事情，然后你要解决这就是最困难的事情。你记得我们讲过那个 20-80 rule 嘛，对不对？那个80-20法则，20-80法则，这个世界80%的财富集中在20%的人手里面，在一个这个学术界里面，20%的人掌握了80%的资源。然后对我们来讲，你解决20%的就是解决20%的问题，你有80%的结果。你看保罗，他解决的是上千年的问题，真的不骗你，真的不骗你。他解决什么问题？我们随便讲一讲。他解决的是外邦基督徒要不要行割礼的问题。你知道这个问题困扰了耶路撒冷的基督徒多少年吗？上百年了，你知道吗？上百年了。哦，你以为耶路撒冷会议完了以后就没有了？那才不是哎！他之所以被抓，就是因为这个有些犹太人嘛，他觉得你怎么能这样子呢？那这个你传的是什么呢？就把他抓起来。还有呢，如何跟外邦人传福音？如何在外邦当中建立教会？如何在保罗不在的时候，这个教会还可以自力更生？如何建立一群爱主的基督徒，让他们在他不在的时候还可以传福音给其他的人？哇，你知道他解决的问题真的是了不起了，真的太了不起了。还有呢，哇，他的那个策略，他被抓了没关系，他去哪里，先去哪里，再去哪里，然后他的那种，你知道有长老，有执事，然后谁要做什么，OK，要怎么样传福音，然后做什么事情都不慌张，对不对？他到最后，他甚至跟那个王讲，说劝他成为基督徒，那个王都要疯掉了，说你疯了吗？你要劝我当基督徒，right？那个是保罗要做的，他的策略那真的是非常了不起，让以后所有的人，所有的以后的教会都说啊，这好难哦。我们看看保罗以前怎么做的，把《使徒行传》翻出来，或者把什么哥林多教会、什么其他教会的书信拿出来看一看，那个就是那个保罗。然后之后他对主负责，对不对？对主负责。好，看下面，快要结束了。这个你知道保罗一生当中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其实我觉得我们人一生当中最重要的事情，其实就是我们常常讲的事情。每次问他，就不由自主讲出来。哦，我跟你讲，那一天在大马士，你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吗？一直讲，一直讲，讲到最后，他被审判的时候，他都讲，他说：“我跟你讲，我本来不是那样子，我本来是抓基督徒的，但是我跟你讲，有一件事情发生在我身上，从此我就不一样了。你抓我吧，你抓我吧，我无法否认那个复活的耶稣，对不对？一生当中最重要的事情。然后你看，我们怎么形容保罗？哇，这个最伟大的基督徒，然后有热情，有意向，有这样有那样。
你知道保罗他怎么讲他自己，你知道吗？我觉得保罗也没有觉得他自己什么了不起啊。他说：“我是谁？在罪人当中我是罪魁，我想做的做不到，我不想做的还要去做。那我是谁？”那件事情以后，你会发觉保罗本来是可以在雅典跟别人辩论，对不对？然后那件事情以后，你会发觉他说这个希腊人求智慧，然后这个什么其他人要怎么样，我这些什么都不讲，我就讲钉十字架的耶稣。那些东西是什么？讲这些做什么？然后你问他一生当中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这不就是今天讲的这句吗？故此我没有违背那从天上来的意象。我今天跟我太太讲说，哎，你觉得保罗怎么样？他就讲的就跟我讲的一样，我都不觉得保罗自己觉得他自己好像比别人好像高明多少。到最后他就说啊，我只是没有违背那从天上来的意象，那这是我一生当中最重要的事情。当你有那样子的人，你有没有看过这种人哦？那种和时间赛跑的人，我不知道你是不是啊。那我以前在在恩卡工作的时候，我们每个人有个 clerk，你知道，就说你刚开始照这个工作，你这个，比如说 assistant 5年，然后 associate 几年，up or out，你知道，你这5年没有达到什么什么，你就 out 这样子。然后我们就基本上这样，我几乎没有什么时间是这个不在想说，哎，那个 clerk，哎呦，那个 clerk is ticking 啊，我赶快要做什么事情。然后我们以前在查经班，我在那边17年，我们带了也不要讲多少人信主啊，就是我们其实很知道，当我们认识一个人，他刚到我们查经班的时候，我们的 clerk 就 ticking 了，我们知道他来访问1年，这1年当中我要把这个事情讲完，我要认识他，我要这样，我要那样。我希望他走的那一天，他可以告诉我说：“树鹏，我我要受洗再回去。”这个是我们一直在做的。然后我要讲的就是，你知道，就是有些时候，因为我们这个这个学校里面嘛，然后他们就来访问，他们其实每个人都很忙。我认识很多人，我们晚上比如说这个6点半聚会吃饭，然后7点半开始查经，然后查到9点半，他们9点半完了以后就回去继续做实验，到12点回家了，你知道吗？真的，完了以后就继续去工作，因为他们知道他们时间也是很紧迫的。一个走在神意象当中的人，是一个跟时间赛跑的人，因为他知道，我觉得对保罗来讲，他最觉得好像在乎的事情就是，当我回天家的时候，我碰到那个爱我的主，我要跟他说什么，你知道吗？别人讲什么，Who cares? To be honest with you, Who cares? 你说我好，说我不好，I don't care。但我在乎一个事情，就是当我时间到的时候，我看到我的主的时候，他会说：“保罗，你来，我给你准备了冠冕，你是那个又忠心又良善的仆人。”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他可能会说那句话，你可能跟雅各说的一样。当他跟别人介绍他的主的时候，是那个一生喂养他的主。然后他会说什么事情？我跟你讲，他会再把他今天说的事情再说一遍。你知道吗？那一天在大马士，我遇见我的神，他告诉我你要去做这个事情，然后我没有违背那天上来的意象。你越顺服，意象越清楚。然后神呼召那个得胜的人。其实当你愿意顺服的时候，你其实已经赢了，你知道吗？你其实因为你根本不是跟这个世界征战的，这世界也打不过你，真的打不过你。你怎么去跟一个不跟你打仗的人打赢呢？对不对？因为他是最在乎的是神嘛，神已经赢了，而神会问你，其实都是带着恩典，你愿不愿意跟我一起经历这些？哦，顺便告诉你，哦，你已经得胜了，你愿不愿意？
你已经得胜，但是你没看到，但是你知道你已经得胜。OK，好，我可能时间差不多，我最后的结论是，OK，我们今天讲到的是生命当中有非常重要的见证。保罗的见证是这样，你的见证是什么？然后，当你是不是自始至终没有违背那从天上来的意象？你可以跟别人说什么？我以前是这样，我现在是这样。之后我非常专心的单做这个事情，我没有喜欢别的事情。这个世界对我来讲是 nothing。然后如果有人问我，我可以告诉他说，那也是我要跟我的主说的，我没有违背那从天上来的意象。他没有一天不是走在这个意象上面，他一生顺服这个意象。如果你没有，我们求神让我们明白，我们这一生当中，神你要我做什么，这是我们一生当中应该是最重要的事情。求圣灵帮助我们蛮有信心。我们学到什么？我们应该从哪里看我们的人生？其实是在生命尽头的时候，你回头看看，你说我在年轻的时候，我知道我的意向是什么，故此我一生都没有违背我的意向。当你是这样的时候，你说这个吃什么、用什么、去哪里，然后情况怎么样？那保罗自己都讲了，他说我知道，我我我有那个秘诀，对不对？我知道如何处卑贱，我知道如何处丰富，或有余或缺乏，谁是谁在，我都得到那个秘诀。那是什么？OK，那这个是我今天讲的，那我现在就讲到这里。那我想最后我们可以把这个问题放在这里，然后希望对大家有帮助。然后我就先怎么样呢？我先 stop recording。